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哎，哎呀，你快点儿，干妈今天生日呢。啊，知道了。你出来拿点钱，我忘记带钱了。拿钱？啊。拿柜子里的钱还是床头柜的钱？哎呀，都可以，你拿500块钱就行了。你快点儿，再去迟了，饭都吃不上了。哦，你等会儿啊！哎呀，钱拿来了，赶紧走吧。你再等我一会儿，我换个衣服。哎呀，这都半个小时了，还没换衣服，吃食都赶不上热乎的。二平，你看这个衣服好还是这个衣服好？这都5个小时过去了，喊个屁，不去了。那咋呀？饿着。饿着，幸亏这桌三天就花完了，你这这一天天的啥也干不成，发个笑。媳妇儿，媳妇儿快点，媳妇儿，哎，你快点，哎，我头疼，你快扶我去医院。那我们是去哪个医院？是村口那个，还是县里那个，还是大医院？哎呀，哪个都行，只要能治好我病就行了。快，那我去找医生，你在这儿等等。啊，你快点儿。在哪儿呢？啊，那儿。在那儿，快快。饿没的，今天早上走。没了。